没错，又是我，我就是大山解说。这一次玩的是双人四排，落地也是捡到了一把 AK 和一把冲锋枪，才发现自己没有背包，先捡一个背包，打开这个盒子填点子弹，咱就走。就在这时，我发现一个射击图标，还有一个脚印，这个脚印真的是越加清晰，应该就在二楼打架。一般跳这里的都是喜欢钢枪的，技术呢也是非常厉害，所以每走一步要卡一下视角。来到这边，我又发现脚印，一波扫射没能将他击倒，趁现在抓准时机打他个措手不及。此时的子弹也是略剩不多，切换我的 AK 直接将他淘汰出局。来到这边终于可以安心填一波资源了，哎，这楼梯上面竟然还有 5.56 子弹，先舔了再说。上二楼看一下跳广场舞的大妈，我刚刚上去就被敌人偷袭了，经过仔细观察确定他的位置，还好这只是一个人机，有惊无险。我非常喜欢这名人机送来的快递，因为他的盒子里指不定有什么东西，往往在打开盒子那一瞬间得到你想要的东西，人生就是这么如意。正当我高兴的时候，仔细一看呀，竟然抢我的包，经过一波扫射直接将他淘汰出局，这就是抢我战利品的下场，你说我能给你留活口吗？我听到队友的呼救声，迅速来到这边，他已经狼入虎穴，我只能打开背镜掩护着他。我的队友始终没有躲过敌人的子弹，身负重伤倒地不起，还好我出手及时，不然就命悬一线喽。哎，这个时候又要救我队友去了，不得不说你真的是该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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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在这里呢，我要给大家道歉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唱歌真是太好听了。一旦这个视频发出去之后啊，就可能一晚上找100万粉丝啊。我的声音为什么这么好听啊？我也不知道，肯定是妈妈给的。先不说了，我明天还要开演唱会哦。早睡早起，身体好棒棒哟。好，咱继续解说这一期视频哦。这一波扫射直接将他击倒，哇，实力打脸，不好意思哦。再开一波背镜，直接将他击倒，你信不信？没错，就是这么轻松的了，是不是？瞧他那种搞怪的走位，还想躲过我的子弹吗？不好意思，我跟你讲哦，其实第一波扫射可以将他击倒的，因为刚刚的空气干扰到我的视线，所以没能将他击倒，给他留了一丝的希望。但是这个结局呢，也是非常的完美，是大家想看到的。来到这边，你猜我看到什么？没错，就是这个超级空投。你们猜猜这个超级空投有多坑爹，竟然降落在房顶上。虽然不是我发射的这把信号枪，但看到这一幕我真的是很开心啊，我得不到敌人也得不到，嘿嘿。来看一下他的性情是作何反应。我刚刚走过去就看到了这样的一幕，这小伙子拿个手雷是想要将他炸下来吗？你的办法是好办法，却忽略了我的存在。我只想说，你真的是愚蠢至极啊！手雷那么点个小东西，你还想炸那么大个东西，是你疯了还是我飘了？这个时候咱可以选择绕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其他敌人。如果直接过去舔他的盒子的话，你可能会和我队友的下场一样。话刚说完，我就看到射击图标，这个时候咱怎能粗心大意。我先蹲在这里卡一波视角，看到我队友一蹦一跳的像个傻子，你这是在干嘛？他说我在躲子弹呀。于是我瞄向那边，发现这名敌人的行踪，我要小心翼翼的过去，看到他的位置，一波稳如老狗的扫射将他淘汰出局。这波操作的名字叫做包饺子。来到这边，咱可以试着用手雷炸一下这个超级空投，就算炸不下来，当然也可以试一下咯。手雷那么点个小东西，你还想炸那么大个东西，我只想说你真的是愚蠢至极啊。哎呀妈呀，这个手雷竟然把我炸成了残血。经过大费周章，还是没有把这个超级空投炸下来。就在这时啊，我队友去舔包了，舔的还是我击倒的这名小伙子，手里拿了一把 AWM， 你说我能甘心吗？于是我开启了忽悠模式，我说在决赛圈里不能拿 AWM， 现在是近战不是远战，就这样轻而易举的忽悠到手。在他丢 AWM 的同时，芭比镜和一些配件也掉落在地上，我以单身22年的手速迅速抢完，咱就开溜。经过漫长的杀戮，终于来到终极决赛圈，场上还剩余最后一名玩家，离吃鸡只差一步之遥。开心的我像孩子一般，不对，像袋鼠一般跳了起来，
起来，突然我的耳边就传来了枪声。发现敌人的具体位置，打开四倍镜，一波扫射，大吉大利，今晚吃鸡。只要一想到超级空投掉落在房顶上，就让人来气。你说说，好不容易捡到一把信号枪，满怀期待的超级空投却掉落在房顶上，你说气不气？你们有没有遇到这种情况呢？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一下。